因为现在太多人在分遗产或是争夺这个家族的财产的时候用这一招。我自己也有办过这样的案子，因某甲因囝的时阵，家己送去开双倍，讲伊笑呀，红双鞋，搁上市公司的头家咧，啊，不然就是把那个老人软禁，各种形式的软禁，连遗嘱都没办法让他写。他没有事先去规划，走到那么老的，走到那个自己没办法的时候，你得谁在让他？哦，所以各位呢？所以我们现在先来讲这个问题，因为现在太多人在分遗产或是争夺这个家族的财产的时候用这一招。我自己也有办过这样的案子，因某甲因囝的时阵，家己送去开双倍，讲伊笑呀，红双鞋，搁上市公司的头家咧。这个他的案子后来现在就是说要送去的话，我当初是用提审法把他救出来，现在要送去的话，经过法官的同意，啊，不然就是把那个老人软禁，各种形式的软禁，连遗嘱都没办法让他写。他没有事先去规划，走到那么老的，走到那个自己没办法的时候，你得谁在让他？哦，所以各位呢？这个五亿的高中生，这个爸爸有法度给伊五亿，但是无法度保伊的命，对吧？对，咱有法度甲这、甲囡仔什么买这侪保险，但是咱无法度保伊的命的时阵，无意义哦。种下他丧命，就怀璧其罪。人家你若卖回家财产，或许这条命还过当活。对，这是唔对的错嘛？应该安怎？伊嘛是迄、那个。那各位，他台积电很多张，那个房子也是他的，那是伊的囝，一个是对吗？我是合格证，所以我才会我都上班。但是伊的女儿做医生，起码已经结婚生两个囡仔，但是伊拢无结婚啊。但是各位要安那改起嫁好伊，对的。所以各位再来，每年说诈骗这么多，各位我们诈骗呢统计起来，每年上兆的损失。就这部去报案的啦，有统计的都已经好几千亿了呢。你看这东西，人辛辛苦苦累积来用骗去。各位，今嘛骗的时阵呢，给你骗吼，叫你存款领回了的时阵，佮叫你把不动产摕去，把钱增抵押借钱。阮一个迄个高雄市的，佮足大个退休哦，伊伫美术馆佮因某，对，迄间厝三千几万去参加什么？我是什么财经仪？网络上不是有什么财经仪哈？各位，迄诈骗偌厉害呢？他说，唯一千万不要相信诈骗，啊，伊本身就诈骗。哦，伊佮用安尼来迄落，啊，伊去参加即个时阵，伊竟然安怎来跟我讲说，我一亿拿不出来，请来委托我律师要去跟他拿一亿。诶，这高级的公务人员呢，啊，伊讲伊去参加这个，伊跟探级个，啊，跟提袂出来，叫我律师去甲伊提出来安尼啦。我甲伊讲，伊都已读不回啊，你要提啥？对吧？迄根本就提袂出来啊。好，各位，阿边个问题唔是伫遮伊谈到的，是伊即间三千几万的厝去甲钱庄抵押，借三千六百甲四千万。设定抵押四千万，实缴才缴两千几，你怎么办？只能卖房子还钱庄，还可以有一点啊，不然你不去还的话，利息直直加，加到尾啊，这几间拢以为个负债个强。
这边以死亡为准，人死掉以后可不可以拿死人的存折印章去领钱？为什么用死人的名字去领钱是伪造死书？这个有20年的追诉权时效。那兄弟姐妹只要分得不清楚，或是你大孙混不给我，我就告你。好，那各位通常是比较孝顺的才去领，还有最不孝的也会偷领。好，就是会这样子。但是不孝的去偷领红格是应该，孝顺的去拿出来做，拿来付那个丧葬费跟红格那个怎样水干。那就父母亲来讲的话，他应该要怎么处理？各位，老人要先生前做好一些安排。这个是很重要的，所以我的影片在讲说，怎么样让生前就安排好财产，不要让子女在死掉以后吵架。我一讲啊，金家公就是说兄弟姐妹撕咬到，就简直要让对方置之于死地不可。但是真的是为了很多钱在争吗？或许也没有。第一种的话，在日本他们会写生前委任契约。威廉的书还是威廉代书，说我若挑的时候你帮我处理后事，那么我要用什么树葬、海葬、什么葬，那要花多少钱？那所以你将来也可以拿我的存折印章去领钱，那这里面的话有你的30万日币的服务费，那你帮我去找什么礼仪公司。因为第二个呢，他通常我们都会在遗嘱就控制，在遗嘱来对安葬控制。那遗嘱的话，我们通常会有遗嘱执什么？执行人控制。所以你可以看外国，因即马那是挑起了，因为迄律师吼会甲遐人拢安那叫叫来，啊，然后吼我公开遗嘱啊，就录影给大家看，啊，然后你提啥，安尼对不对？伊底下要发作，麻啦，就怕发作。啊，你提出来的时阵，恁大个讲大孙分无，是不是断刀啊，冰刀？对不对？叫嘉宾拢叫冰的啊，冰的。真的、啊。哦，那你看这个，他们这个都是有这个律师什么在处理，所以他们比较不会这样。更何况他们在第三，他在生前的时候，他就会透过什么信什么，已经很多财产都已经信托。好、哦，那各位，像1000万。他会放在银行里面说，哎，500万的话你给他加定什么定存，各位，定存 1.6%。 那么如果是那个管理会才1/1000，压力够够，你假设够够百万提起叫台积电拿500亿，好，你都给他买，要信托管理会我们就找一些事情给他忙了。是啊，你可以设定很多的条件。各位，那国外就是这样，他常常就是指示他说，你这个信托的话，这怎么样怎么样，我们来商量商量。那真的，如果说你将来真的要去安养院或是什么的话，各位还不用去安养院，你每年生活的时候，从这里每个月拨多少钱进来给你。那如果你真的去住安养院，他直接监督安养院去拨。如果房子的话，你有出租，你就叫这个死掉以后叫银行去帮你出租啊，这个信托公司叫你出租就好。你的囡仔假什么的好？租金啊，无咱通常财产拢登记有囡仔，囡仔就甲你卖掉。啊，万一扑龙宫，哦，因为你给他太多的钱财，他会扑龙宫。那像国外的话，为什么他们整那个布希家族、甘乃迪家族人才辈出，尤其是洛克菲勒家族，他不是积德而已哦。他们也是说起来也是积财，他们透过什么？就透过这个。你的囡仔在我家族内底，你拢会当，你要读什么册，要做什么迄落创业，我拢会当，你拢要银行申请，就是新的，啊，是甲你评估 ，OK， 我全力支持你。但是你来去甲我食大麻，去甲我扑龙宫，所有拢出销，打入平民。所以你打开出来，都做有教用的啊，也都受很好的教育啊。所以以透过教育，不断的在复制好的下一代。所以以是用家族的信托给绑社会，给靠汤靠给靠掉的，或者囡仔拢安怎，就是一定拢往好的地方发展。老师嘛，看这侪咱高雄的三大家族，所以这样怎样要破户不过三代呢？就是要透过信托。各位来，所以各位在这里的这个控制里面，他呢就是，不会让你
是无限制的让你这个贪念一直扩大。所以他在这个地方的时候，你要享受那么多的话，你必须你要去学习才能够得到家族的这个支持。所以各位，我们在台湾的这个家族还有我们这个财产这一代的累积，要和怎么样转到下一代，这才是真正的转型正义。怎么样把这个财产能够转到下一代，那而且分配的公平。那其实的话，透过这个生前的这个信托，这个是蛮重要的一个预为安排。那刚才这个就是说，如果我们失智了，将来没办法处理事情，你要有预先准备。所以各位，这个要有预先指定监护人的制度，可以当去公检公我后盖我来他卡无清无清楚的时候，下面人要做我的监护人。好、哦，各位，啊，无的时阵，你真正行到一步的时阵哦，各位，即马就安尼。伊这个人呢，伊某甲伊囝拢走去台北，拢无咧管伊，拢是因兄哥咧甲安那照顾。伊即马怎啊失智？那因兄哥甲照顾十几冬哦。各位，伊即马有财产，阿未死。各位，伊即马发生什么代志？哈、啊，因某倒转来讲，伊咧做伊的监护人。要把伊的厝卖掉，要甲送去安养院。伊是要卖迄个厝，所以个阿妈某感情无好的时阵，其实爱离开呢，无伊甲伊车去搞底。那各位呢，这个哥哥呢，一直在那里抗争，说我照顾他一二十年等等，各位这怎么办？法院是以太太说那个说他是他的比较亲的人。那事实上，这个太太已经不是亲人的部分了。你看，那各位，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应该这个哥哥在他还没有失智的，要赶快去指定什么监护，这样那个要公正的，说我以后就是由我哥哥来照顾，安尼就较安全，伊会当伫住伫伊的厝里内底，受到长期以来一样的照顾。即卖话，伊已经才。太太是监护人，哥哥来我替看到，你还刁诈丁丁，但是各位你这做判举证，所以最好的就是要知道说怎么安排这个事情，那不然的话你就要去公证，就是说如果你没有指定监护人，就要公证说我以后如果怎么样的话，就由我哥哥来领钱啊、照顾了、啊、等等，那么这个财产呢，信托给我哥哥去管理。啊，迄个信托就是伊袂使卖掉，吼、哦，袂使卖掉，还我带他迄种，然后再佫分配，要这样子处理。这个算我迄个同乡的，各位，伊即摆发生这个代志安尼，伊呢差不多六七千万的财产，吼、哦，那如果是市值的话，大概超1亿，但是因太太已经吼、哦、家族做保，所以欠银行是信用不良欠债，对吧？好，过来，伊这个囡仔呢，伫 Google 咧上班，安尼马上做优秀，对吧？伊即马呢，太太会烦恼啊，对，烦恼啥？因先生若走，伊是毋是会当财产分一半？对、嗯。佮剩诶一半，伊是毋是佮会当摕到迄个应继份二分之一？所以伊是毋是会当摕到四分之一？伊会当摕到一半佮四分之一，但是会去用银行摕了了。啊？他欠债嘛？嗯，这种人其实蛮多的，好，安尼要哪解决？其实足简单，就是讲，伊死去了的时阵，伊把所有的财产拢安怎，拢给伊，都给他，对不对？都给他，那他就不要去行使夫妻剩余财产分配，然后呢，他这个地方的时候，伊去抛弃继承的拢无啦，所以就拢伫因家家。但是伊嘛足惊因家娶新妇了，对啊，对不对？准有惊伊财产拢伫伊家，要用挂嘴无哪断。虽然你继承，但是我用遗嘱呢说怎么样？你的财产要信托给我妈妈管，而且要照顾到我妈妈怎么样往生？你每个月要给我多少钱，所以透过信托把这一栋六七千万的豪宅在妈妈的管，
在管的话他也可以住啊，那他又要给他钱啊，对不对？也是孝养会，那、啊、如果没有的话就取消啊，那个因老母就他大，然后他人奉养，所以银行嘛封伊袂掉。老师的用安尼帮他规划，要帮他写遗嘱，然后用遗嘱信托，安尼相对银行佫该照顾。啊，外国人足奇怪哦，咱甲规划好好啊，但是伊嘛感觉呐，拿在手上比较实在。我要讲这个人性。他也觉得要拿在手上比较实在，我跟他讲说有啊，信托在你手上你是有拿到的啊。他说好像还差了一点点。我跟他讲说可以啊，不然我们就去跟银行谈看多少要还他啊。那个我现在谈出来他要还4000多万。哇，对，还银行不干妈妈，银行说我不要买主意来倒赢啊，你还行行的话你不差我的。夫妻的矛盾就在这个地方产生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各位呢，其实财产是人性的最大的考验，财产是人性的最大考验的、哦、所以不要随便拿财产去考验别人，尽量用感情就好。